清晰。R9S OPPO 拍照手机。那些警察写的写手印会通向哪里啊？这里还有另外一种足迹，从大小跟花纹上看，应该是个女人的足迹。根据车牌，我们查到这个人叫江天，是桃子的高中同学。老秦，发现几根头发。昨天晚上我还吓唬过他呢。警官，您要调查我可以，但是请您带着确凿的证据来。江天高中时有一个女朋友，那女孩被桃子给害死了。这个女孩和田云长得好像啊。如果是被自己害死的人重新出现在自己的面前，这足够引发心脏病，这就是江天换药的证据。什么？现场在那边，警戒线拉到这边，太远了吧？范围越大越不好查，拉得这么大肯定有它的道理。走。这位是我们临时的陶法医。你好，尸体呢？尸体没在这儿，没在这儿。是这样，案子发生在我们两市交界，报案的人是给临时报的案，所以他们先来到现场。但其实这片区域是属于我们的管辖，所以陶法医跟我们有个工作上的对接。我还第一次见到这样的案子，没有尸体让法医过来干什么？昨天晚上是谁报的案？报案人是一对情侣，他们昨天晚上在池塘边露营，他们听到芦苇荡传来的声音，而且看到了一个高大的鬼影。警方接到报案后立马赶到现场，很快就到池塘边发现了一个仰面躺着的男人。那鬼影有多高大？据他们的说法是比正常人高出一大截，大概有2米多，这太不正常了。现场当时的状况是怎样的？他的头部呢是在岸上，面部染血，胸部及以下部位都浸泡在冷水当中。我们的技术人员呢准备过去挪动尸体，这时发现他还有温度，还有很微弱的脉搏，所以呢我们的警察就立刻把他抬到了路上，送上了120急救车。在路上呢我们进行了抢救，但是没有奏效。到了医院以后，由于伤者的头部有一处创伤，我们就进行了 CT 检查。颅骨粉碎，凹陷性骨折，对应脑组织挫伤，颅内出血。这一般是击打伤，也不排除跌撞的可能性。昨天呢医院准备给他做开颅手术，但是还没有开始他就死了。现在技术上的难点是什么？一来呢现在还没有查清楚尸源，二来呢我们去医院查看了尸体的尸表，死者的头部呢有一个星芒状的创口，这一点很难理解。目前倾向于认为死因是意外或者是自杀，但从法医的角度来讲，这个星芒状的创口有点不好解释。为什么从法医的角度很难解释？因为星芒状的创口皮下有囊腔状，这样的创口有可能是死者的额部跟坚硬的地面撞击之后呈一定角度发生的位移，这个位移导致皮肤跟骨骼的错位，同时撕裂了皮下组织才会形成囊腔。可是摔跌很容易有囊腔，
对于这种擦蹭位移呢，会在面部，尤其是窗口中存留有泥巴，但是在死者的窗口中没有发现。嗯，我们去看看。这里的脚印很多，都有几百枚了。我们已经拍照记录了，有的足迹被我们出勤的警察为了抢救伤者而破坏，有的还比较清晰。我们会扩大搜索范围，以找到更有鉴定价值的足迹。比对了吗？临时很简单，就那么几个人，全都上了，只能做一些简单的拍照记录，等他回去了再做仔细的比对。死者身高是多少？168左右。跟报案人的描述严重不符，这里的芦苇最矮的都有1米7，高的有2米多。死者是躺在这里的吗？没错，死者被发现的时候面部有不少血，但是我看到尸体的时候，他的面部已经被医生清洗过了。可是如果死者是在这里摔跌致死的话，伤口里不可能没有泥巴。不一定，这边有很多鹅卵石，如果死者的头部是摔倒在这座鹅卵石上面的话，也能发生位移，也能形成头部创口，这样的话泥巴就会很少了，再加上又经过医生的清洗，创口里面没有泥巴也是可能的。但是按照你的说法，鹅卵石上应该会有血迹才对，我们搜寻了附近的鹅卵石都没有发现血迹。附近的鹅卵石上没有血迹，伤口里又没有泥巴，这些信息点都是矛盾的，除非这里不是第一案发现场。虽然很巧合，但是还有一种可能性不能排除，那就是抢救的时候有警察把带有血迹的鹅卵石提到水里。勘察对比的工作你该做了，我们两个先去做一下尸体的初步检查。死者的个子并不高，为什么他们会说看到一个非常高大的人影？在那种夜色昏暗的地方被人影误导视觉也是有可能的，这点我也一直没想明白。刚刚我们检查尸体的时候，在右臂上发现了几个针孔，这样的针孔除了可能是医生在抢救的时候打的，还有就是凶手也可能采取注射杀人的方式，因为都是生前行为，所以站在法医的角度上不能判断，我们需要跟医院确认一下他抢救的时候打了几针，有没有做心脏起搏。这个已经问过了，5针，确实做过心脏起搏。我刚才检查完也确实是5针，而且死者额头的创伤现在呈星芒状，有可能